讲修行，落实于生活，讲经典，应用于人生。欢迎来到禅心学院，聆听达观师父教诲，开启智慧人生。畅谈六祖坛经七五幺，莫造新殃。整理者心灯，读诵者心音。但向心中除罪缘，各自性中真忏悔。忽悟大成真忏悔，除邪行正即无罪。所有的罪过都源于你的想法，你若没有这些想法，就不会产生这么多问题。你的欲望是存在的，追逐欲望等于累积罪过。为了满足欲望，你要付出很多代价，这些代价还会生利息，产生很多的副作用。心本来没有贪嗔痴，因为你迷才产生了贪嗔痴。贪嗔痴是三个种子，要透过各种因缘才能呈现，故六祖要你但向心中灭除罪过的因缘，让它不起作用。自我反省若不真心改过，则不可以叫反省。我曾看过有人拜梁皇宝忏，拜完去麦当劳吃鸡腿，接着继续拜，拜完再吃鸡腿，他拜得很累，多吃给他补回来。我讲这个不夸张，唯有从你的心下手才是真忏悔，从各自的自性中真忏悔叫理忏，明白罪性本空，从这边好好的下手。你忽悟大成真正的无相忏悔，但是心忏不离事相，你又要除邪行正即无罪。六祖说，我们的内在有八邪，有八邪的人怎么能到极乐世界呢？八邪改成八正道，念佛才能往生极乐，否则就会往生地狱。你若不知道自己是否有邪见，就要从八正道下手。过去你是什么人，那是过去，你现在愿意改变，从此时此刻开始，你就不再造罪。并非我杀了一个人，我现在改过了，就没有这种罪，而是从此时此刻，我不再造罪，不再杀人了。在你不再造罪的同时，你的心就开始清净。当你这个念头升起之时，你的内心就开始安定。就像一个不孝子，他一直忤逆他的父母，当别人跟他谈这个话题时，他都是不愿意触及，但是他现在愿意孝顺父母，愿意勇敢地去谈及父母，因为他当下的心已经不再愧疚了。大乘从心，六祖讲的忽悟即顿悟，你一顿悟就是我过去不知道，现在知道，就在这一刹那，我止邪行正，我的内心就没有那些负担了。你当思维一个问题，假设我多生累劫杀死一万个人，何能今天一开悟就除断所有的罪？比如一个人年轻时就开始杀猪，杀到退休超过一万头，若放下屠刀就立地成佛，假设我们是那些猪，我们也不服气。你学佛法要知道它真正的含义，你要悟到空性，所有罪和功的本质是空，无论你造三千功、八百果或罪贯满盈，从本体来看，福罪当下还是空。罪性本空，故曰忽悟大成，因为大成就是建立在缘起性空之上的。你真忏悔，不被罪业所绑了，但依旧要还人家，
只是你不以为苦。有一位高僧叫安世高，当他开悟时，知道他过去曾经杀过人，所以他这一辈子要还那一个人的命。在还命时，他的口袋中放着一张纸条，说他过去是曾害过那个人，现在还他的命是因果报应。他走在路边托钵，就有一个人驾着马车飞奔而来，把他当场撞死。衙门抓到马车夫之后，从安世高的尸体找到那张纸，就放了那个人。安世高很慈悲，视线得很自然。不懂佛法的人才有意外二字，懂佛法的世间没有意外。任何一件事情，其来有自，必有因缘。你若能行正，何来的罪？若不正，何来的功？你只要不正，时时刻刻都在造罪。你心只要一正，就不会再造罪，但过去的罪依旧是在的。你念佛想往生极乐世界，要注意，所谓待业往生，是待旧业往生。过去你不知道就算了，你知道之后就不能待新业往生，否则你会下地狱，罪加一等。你现在做坏事，做到最后念佛往生，第一，这不合理；第二，你这个赌注赌得太大。纵使你现在做坏事，临死前才好好念佛，但那时候来得及吗？你若不小心被车子撞飞出去，连准备念佛的时间都没有。有的人躺着就睡死了，他不能说我就要死了，赶紧开始念佛。大部分人死亡之前都已经失去意识，因此你应该随缘消旧业，切莫造新殃。文后思维，你能坦然接受一切果报，从此不再犯错吗？心平何劳持戒，行止何用修禅。感恩六祖慧能大师开示，感恩达观师父教诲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感恩生命中的遇见。